这首《疼爱》送给你哈。我沉默不代表我不痛，我不痛，眼泪就不会流。总是安静承受，安静忍受，安静看你走。你说我本是普通朋友，你说我总是会听你说。你说别太难过，保持联络，有空的时候把疼爱都给你，把疼痛都给我，最痛是当时微笑送你走，等到你转身后眼泪也不敢流，只怕你偶然还会回过头。把疼爱都给你，把疼痛都给我，放开手是我最好的温柔。如果你能飞得快乐自由，这疼痛并不算什么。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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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我觉得好喜欢你的。怎么说呢，就是感觉你好像舞台经验还比较丰富的感觉啊。以前参加过就是这种活动啊，在学校啦、都参加过的。表情比较浮夸。是吗？是吗？好浮夸啊！我下回注意一点，下回注意一点啊！听得都沸腾了，沸腾了吗？哪里沸腾了？请问你身心沸腾？那来来来，那你多多感受一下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。颜值高，我好害羞啊！没想到这么好听。你觉得他唱的很好听吗？其实我觉得确实还唱功上面是我觉得还不错了。那我看看网友怎么看啊？怎么现在还在刷宋小雨？小雨是刚刚那一位啊？还是你是？所以你本来是网红吗？我小网红，还可以。你还没有别的风格的歌曲可以展示一下？因为刚刚还是比较，我觉得还是比较可爱一点的，就是比较轻快一点的歌，有没有慢一点的，就能把我唱哭？好，再来一首慢一点的哈。会痛的石头，你听过吗？好。跑过快红灯的路口，我们大笑着一起回头。不用刻意做些什么，两颗心就会满出来快乐。来，直接高潮。我们是两颗会痛的石头，猛烈冲撞后裂了缝，永远都不会懂什么叫认错，相爱却摇头放手。心疼你是颗会痛的石头，想要抱住你却混乱沉默，倔强的表情里闪过了失落。你的泪让我痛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还不是特别能够打动到。好吧好吧。对，我想把10秒63挺你多唱两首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哎呀、yeah, yes. 就颜值那么高，不要浪费了吗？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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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